好，各位同学，我们现在来介绍的是这个简单的文法跟英文单词的部分了。第一个 ，Can we get there by bike？ 我们可以骑脚踏车到那个地方吗 ？Bike，搭乘什么东西 ？bike， 我们可以骑脚踏车到那个地方吗 ？Mommy， we are going to the bank。我们要去银行。Can we get there by bike？Can we get there by bike？ 我们可以骑脚踏车过去吗？妈妈说了 ，Yes，you can， 可以啊。如果你有，你就可以去。妈咪，然后how about the park？ 我们呢骑到公园怎么样 ？Park。Can we get there by taxi？by taxi 搭乘计程车，也是一样，这边也是有个 bus。Get there by taxi， 我们搭计程车过去。Yes，you can if you have money， 要花钱了，你有钱就可以搭计程车去。要骑脚踏车去还可以，只要你有一台脚踏车，你就可以骑脚踏车去。他这边来讲到的就是这个bus，所以我们到什么地方去？搭火车，我们就要复习一下单词。像这样，如果搭火车，搭券。海券 ，taxi， by taxi， by bus， 搭公车 ，scooter， 注册达摩托车、脚踏车、摩托车 ，ship， 现在在台湾坐船的很少，以前坐船的很多 ，by bus，bicycle， by train。在字卡的部分，你们可以看到 train，train， scooter， 速克达摩托车，小摩托车 scooter。plane 搭飞机 plane。bus 搭公车 bus。taxi 计程车 taxi。car 自己的自用小轿车的 car。ship 船搭船。bicycle 搭乘脚踏车。train 火车。那这边也有一个很简单的文法，我们这边来做个复习。第一人称 I、we， 第一人称 you， 第二人称 he、she、they， 第三人称 he 是第三人称的单数男生，第三人称单数的女生复数。如果加上一个助动词 can， 比如说我们用 I can get there by bike， 我可以骑脚踏车到这个地方 ，I can get there by bike。We can get there by bus， 单数复数用 can 都不用改变助动词。You can get there by bus， 你可以骑脚踏车到那个地方。He can get there by bike。She can get there by bike。They can get bus。如果要变成疑问句的话，只要把到句首变大写，提到句首变大写。Can I get by？ 可以骑脚踏车到那个地方去吗 ？Can we get there by bike？ 我们复数，我们可以搭脚踏车到那个地方去吗 ？Can you get there by bike？Can he get there by bike？She get there by bike？Can they get there by bike？那这个部分呢是讲到交通工具，刚刚我们搭交通工具到其他地方去，还有另外把这个动词、助动词跟我们的这个几个主词疑问句的介绍还有主词来做一个不同的这样的一个练习的。那同学回家的时候，你们自己看到的时候，你们可以自己把它来做一个练习，还有一个口头上的练习。好。